荣源到底解没解决多进同案延迟爆炸问题？有没有新品能挑战一下9个月之前的黑爵 LX68？新品是不是还在顶部和底部夹走了死区 ？Mod68 这200多的价格能不能在同价位杀出一片天？当下的0.005精度表现如何？是不是像有些人说的此为200档的版本答案？来，今天一个视频带给你答案。我们知道本品有3模版，但是购买页面单模买的最多，本着照顾大多数的原则。好吧，其实我就是1为了省钱，2不用测2.4G 和蓝牙。省事儿，当时测 Beat68那真是3个模式测3遍都测出心理阴影了。然后这外观其实没什么特别的亮点，很中庸。而且本品虽然是铝拼接，好歹主体是 U 型 CNC 的，还是比较有操守的，没有使用逆天省成本的5片铝拼接技术。大家觉得铝片子拼起来挺好看，但同加工难度下，其实那种成本最低。如果你问外壳来说哪种最复杂？如果是小配列，我觉得可以参考一下 PT990啊，不对，是 ET65，各种圆刀角。遇到这种产品，那 CNC 厂老板不得乐开花啊？工时费这块不得收到飞起。因为本品填充只有2层，这可能是下半年我评测过的填充最少的量产了。对一些小伙伴来说，购买后改装成了必修课，这就要说到拆解了。这个拆解真是搞死我了。看螺丝在侧面，很显然拧掉螺丝就万死了，可坏就坏在这合适的劈头太难找了。我们的粗量电动螺丝刀里边有1.5内六角，可是说什么都大一圈插不进去。然后第2天我又找了另外一套多合一，才勉强拧开。这是咱粗量螺丝刀第一次吃瘪。所以虽然本品不难拆，看起来1.5内六角也不难找，但是想要尺寸匹配，那还真不是什么容易的事儿啊。这拆解难度我得给到3星了，就因为对刀头的要求实在是有点高。另外，本品底部有 Pro 背面，可不算弱胶。如果您不是手欠啊，不对，是好奇，最好别撕了。我很用心撕，都搞坏了几个区域。撕开皮面后，还是有点新发现的。咱们重启3模对应原件，未看出其其实还是省了不少其他素材的。高情商说这是结构优化。另外，底部标识展示本 PCB 代号为FAT68，虽然我没有测过摩吉克的FAT68，况且这2个牌子都是一个体系，但是咱们猜呀。无责任猜呀，纯云啊！还有没有可能是FAT68那里剩了点库存，然后换个牌子和壳子再就业呢？不管了，这些都不重要。实测开始啊！对了，测试之前有2点还是需要注意一下的。本品无法连接荣源官方在线驱动 QMP 到 Top， 疑似被升值隔离。我们只能在官网下载软件更新，或者登录爱酷的在线外部驱动。另外，软件中轴体选择只有炫光磁轴，没有我们这款星耀磁轴。因为本品直接默认就选定炫光磁轴，所以咱们的测试均基于此，请您知悉。好，实测正式开始。首次出发0.1154到0.1238，这成绩大致就是 LX68 级别。低情商是快1年了，咱也没啥进步啊。高情商是不忘初心，一如既往的稳定。因为这个成绩实在是一般，带键盘的5点稳定性也没带来什么亮点，成绩不差，只是距离目前的中上实力有所差距。实力点位星际加 RT 中，可以通过这种波浪图明显发现，本品在1毫米远端实测数值过于保守，最低也要0.0146。不过令人欣慰的是，在靠近触底段，Mod68成绩相当稳定，且平均值大约0.003，可见官方宣称的0.005 RT 精度，至少在这些点位并没有虚标。经过统计，Mod68的天梯精度分为368.5分。成绩大致与175 RT 相当，175 RT 可是咱们频道评出的年度磁轴键盘呀（括号去年的）。您看看，咱们往上滚动一下，就知道目前这个成绩在全段位什么水平了。精度测完了，马上来到大家相当关心的传输环节。先来披露4个非仿真成绩：回报率 8K， 扫描率 16.39K， 霍尔点击的按压延迟为0.129毫秒，台起为0.130毫秒。我觉得这些都是没什么瑕疵的成绩展示。那么仿真测试如何呢？谢位辣了。咱们还是先放5大方案的仿真平均成绩，然后再看 Mod68 的按压平均 1.4毫秒，台起 4.37， 按压还好，台起都快平均值2倍了。不过多件同时出发，荣源终于洗脱了越多越拉的名号了。即使到了8届，本品依然稳定而游刃有余，真不容易啊。然后在更加极限的方波和三角波测试中，本品按压段表现均好于平均，不过台起段都相对大幅度落后。令人略感欣慰的是，尽管 Mod68 数据线内阻高至537毫，但在和 Anchor 线的对照组中，某些环节甚至更胜一筹。虽然赢了，但是500兆的内阻可不低，我们还是建议收到产品就换线。所有传输测试情况，请看我们的红绿灯图，绿灯率为 34.36%， 没有超过 50%， 比较遗憾。而且红灯区域主要集中在仿真测试段，这也就代表了实质上本品在传输上还有一些路要走。最终，爱酷 Mod68 的天梯总分为725.5分，这个成绩紧挨着摩吉克FAT60 Ultra 单模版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。不过比较遗憾的是，同为 65% 配列，Mod68 在成绩上依然无法战胜9个月前的 LX68， 荣源也成为咱们评测过的5大方案中唯一一个近期没有刷新最高分的。
最后，让我们回到开始的那几个问题。在 Moto 68中，荣源已经完全解决了多件同案延迟暴涨问题，但总成绩依然无法挑战9个月之前的黑桔 LUX 68。相较于前作，本品并没有在顶部和底部偷加额外死区，宣传的0.005精度也并没有虚标，但本品在本价位不太能称得上是版本答案。按照成绩，同价位有个令人啧舌的霓虹 H1+，即使65%同配列、同方案比较，Moto 68也稍逊 LUX 68。总而言之，一句话就是，仅从成绩来看，本品足够优秀，但并非绝对优秀。平心而论，5大主流方案相对而言，今年荣源算是进步最小的。此肉圈就是这样，你不光要自己每天卯足劲儿，同时还得期待这些老阴逼对手每天都能拉一裤兜，否则他们拉出来就得往你嘴里塞了。好了，知道大家都太想进步了，让我们一起 daily up 起来。老宝兵，凭你想评，下期见喽。